他们整齐的队服和友善的眼神，我已经完全感受到了他们的诚意和体育精神。多谢。大家不要紧张啊！我本身呢是一个汽车维修员，所以在你班组的表现应该很稳吧。正如我刚才所说，我是一个汽车维修员，所以在法国当在联防很有对吧？啊，行了，你们球队的作风在于业余是很经营的，我完全明白。那些只是虚名而已，就好像浮云一样。